第四个问题的，如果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是为了离苦得乐，是否是一种分别执着？你对于净土经教，应当努力再深入去学习，你就明白了。如果我们有分别执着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去行，这个就是极乐世界的殊胜。84000法门，任何一个法门成就，都要断妄想分别执着，就断烦恼。妄想是无明烦恼。分别是尘沙烦恼，执着是见思烦恼，大小乘经教里头都说得很多，没有说不断烦恼能够出三界的，没这回事情，这三种烦恼是六道轮回的根本，那么最严重的就是见思烦恼，见就是见解。思是思想，就是你对人、对事、对物的看法，你看错了，你想错了，这是最严重的，这个能够放下之后呢，六道轮回的因就没有了，所以只要对于事出世间一切法、一切人、一切事、一切物。不再执着了，你就很容易脱离六道。脱离六道了，就证阿罗汉果。那但是没有离开十法界，六道之外了，还有声闻、缘觉、菩萨、佛这四圣法界。你在那个里面，你还没有办法证得了一真法界，必须再把分别舍掉，分别尘沙烦恼放下，破一片无明，破一片无明就是起心动念没有了，也放下了，这样你才能够超越十法界。那十法界外面就一真法界，《华严经》上讲的华藏世界，极乐世界也是华藏世界，都要断惑真真的，但唯独净宗这个法门特别，不需要断，但是要控制住，它虽有不起作用，这叫待业往生，84000法门没有待业的，待业只有这一门，所以这个比较容易多了，那个断实在是难的，控制住那就容易太多了，你只要能控制住，所以时时刻刻提高警觉，用什么控制呢？用这个名号来控制，我们不管是善念是恶念，欢喜都不行，七情无欲。只要一动，阿弥陀佛马上把代价住，这叫会念佛，压久了，它就起作用了，这个不念佛也控得住了，也能控制得住了，这个时候你就保证往生了，只要能控制住，那个时候一念相应，一念佛，念念相应，念念佛了，功夫好的可以自在往生，自在往生就想早去也行，想到我寿命终的时候也可以，或者寿命已终，我还想住几年也可以，这叫自在了，生死自在。这个离根四啊。
都要清楚，啊，都要明了，所以这个不是执着，我们就是因为执着、烦恼习气，在这个世间断不了。我们换一个环境，啊，到极乐世界清净阿弥陀佛，那个地方修学的环境比我们这里殊胜太多了。